我是乐乐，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嗨，小朋友，我是捷运列车精灵连连。上一集，乐乐康康顺利从捷运站的大厅搭电梯抵达月台层了。好奇我的身体到底有多长吗？跟乐乐康康继续一起挑战吧。我们今天要搭往板桥站，板桥在这里。你们看，从土城到板桥这条蓝色的线，走到底会停在南港展览馆。南港展览馆，谁也在说南港展览馆啊？我也有听到，他说一月台列车往南港展览馆。一月台？小朋友，你们需要帮忙吗？嗨，阿姨，你怎么跑到楼下来？我在月台巡检，看到你们好像在找什么。我们要去板桥，但不知道要在哪边等车。去板桥是往南港展览馆的方向，不是在这里等车哦。来，你们看，这里是往顶埔的方向，往板桥的方向应该在对面等车才对。阿姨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月台门会有这样的路线图，帮助大家辨认这个月台的捷运开往什么方向，会停哪几个车站。这张图是不是还没画好啊？好像画到一半颜料就不够了，颜色好浅哦。那些很淡的颜色其实是故意的呢，代表捷运已经离开那几个车站，不会再停了。走，我们去对面月台，你们会看得更清楚。在图上找到土城和板桥了吗？土城在这里，但我又忘记板桥的国字长什么样子了。板桥在这里。其实我是记数字，你看，国字旁边有数字，板桥是07。真的耶，这样好记多了。为什么站名除了国字，还要加上英文和数字呢？一，车站也跟小朋友一样，想要英文名字跟座号。二，为了帮助其他国家的人看懂捷运站的站名。答案是二，为了帮助其他国家的人看懂捷运站的站名。台北捷运公司在站名前面加上英文及数字，让各个国家的人都可以依路线颜色对照英文字母。譬如蓝线的蓝色英文是 blue， 所以用 BL 代表。再利用数字，像是01、02这样的两码数字，找到正确的车站。那里有孕妇亲子优先候车区，我们去那边等车吧。在哪里？月台门上会贴粉红色的标示，孕妇亲子优先候车区，常常设在月台中间的位置。你们找到了吗？那里，我们快去！我跳！乐乐，你看这里有一点一点凸凸的。眼睛要看前面，盯着地板很容易撞到人。我们来比赛，看谁速度快。小朋友在月台不要奔跑，很容易发生危险哦。知道了。待会等车的时候，站在白色这条候车线后面，跟着箭头指示的方向排队。站在中间的话，很容易发生危险哦。白色是候车线，等车不跨越候车线，候车线后面排站，人多时记得换门站。你们看，这里有贴纸好漂亮哦。这里是孕妇亲子优先候车区，希望能让肚子里有小宝宝的孕妇和带小朋友一起搭车的人优先使用，所以月台门才会这么特别。你们知道吗？我们现在搭的板南线一开始并没有月台门，以前没有啊。真是好险，不然我们刚才跳来跳去，不小心就掉到轨道里了。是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才能这么安心的在月台等车呢。这里还有数字耶！月台门上的3个数字
第一个数字代表第几月台，第二个数字代表第几节车厢，第三个数字代表第几车门。只要看懂了，就能知道自己在列车的哪个位置哦。捷运站里有好多数字，我以前竟然都没发现。不过我们还要等多久捷运才会来啊？现在是离峰时间，人比较少，捷运班次也会少一点。亮灯了！捷运要来了哟！你们猜猜看，捷运会从隧道的哪一边出来？我猜这边。我猜那边。耶！我猜对了。一起加入乐乐康康这趟捷运之旅的小朋友，恭喜你完成本集任务，可以召唤我出来喽！我是捷运电联车，我叫连连。接着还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呢？记得锁定小行星乐乐 TV， 我们下次见。谢谢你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，喜欢小行星，现在乐乐 TV 有专属的优惠哦。订阅小行星杂志，你就可以看到更多我们的故事，可以到资讯栏看更多资讯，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嘿嘿嘿嘿嘿。